粗鄙胖妇，配那活死人正好。滚出去，不然死！别冲动，我马上走。晚了，拿命来！你搞什么花样？我太饿了，从早饿到现在。你敢耍我？你在找死！死也让我做个饱死鬼啊！将军别生气，气大伤身。你疯了？你不怕死？我只怕饿肚子，真没吃饭。府里厨房在哪儿？有剩饭吗？哎呀，你吐了，我给你拍拍，吐出来就好了。别碰我，滚得越远越好。好嘞，我这就滚去后院。谢将军不杀之恩，我去找吃的了。站住！站住！你怎么出来了？将军出什么事了？活得好好的，厨房在哪儿？灶台有肉吗？找肉吃。这活死人墓里，连活耗子都没了。不好了，厨房起火了！堂堂将军府，怎么比狗窝还穷？就只有这烂菜叶和风干腊肉，连块猪油渣都没，只能凑合了。先熬个神仙白玉汤垫垫肚子，真香。好大的胆子！谁准你生火的？生火做饭啊，这也不犯法吧？将军府禁绝烟火，你在找死！别喊打喊杀的，喝口热汤吗？好香！你在锅里放了什么迷药？就几片破菜叶，爱喝不喝。这味道是饭香。将军，将军，你跪什么？碗里又没毒。那碗汤，给我也来一口。烫！我先替将军尝一口。鲜得掉眉毛。将军张嘴。你乖，张嘴啊！磨蹭什么？张嘴，咽下去。放肆！你敢粗暴对待将军！闭嘴！他瘦的都剩骨架了，不吃能行吗？太医说他不能强行进食。浪费我的肉汤！将军你怎么了？吐！毒妇，你给将军吃了什么毒药？我没下毒，他那是饿太久了。来人，把这毒妇拖出去，千刀万剐！我懂医术，看我谁救他！你个粗鄙村姑，懂什么医术？我是村姑，但我的医术很厉害。之前只是以为他身体虚弱，谁知道他居然饿了这么久，突然吃肉，肠胃痉挛，吃仙丹也得吐。你把将军害成这样，我不信你！给我3天，他要是不行，我任由你们军法处置，绝无二话。但你现在若是砍了我，军医赶不来，就是亲生，断了你们将军唯一的生路。好，就给你3天。将军若有差池，我活剐了你！少废话，赶紧把他抬回床上，给我烧开水。见鬼了！将军府居然生火了！探花郎不是把那村妇送去送死吗？快走，回去禀报长公主，霍晨没死。公主放心，我那青梅竹马，弃人一流。
现在恐怕已被大卸八块了。霍将军经他一气，估计吊着的那口气也没了。蠢货一个，死不足惜。只要霍晨一断气，他手里那10万兵权……报！将军府厨房生火了，霍晨没死。什么？那胖村妇还活着，还会做饭，还会做饭。下官办事不力。废物，连个半死的人都克不死。霍晨命硬是吧？本宫倒要看看这野丫头有什么本事。3天后皇家赏花宴，把这帖子给他送去。公主英明，下官一定办妥。本宫要当着全京城权贵的面，让那粗鄙村妇死，让霍晨郁结而亡。好香。你终于醒了，我的脑袋保住了。将军，您活过来了。那碗汤，温和药膳，养胃的，快咽。还有吗？我还要。少吃多餐，饿不死你。哟，将军府还没办丧事呢，长公主设宴赏花，特邀将军夫人赴宴。滚出去！我们将军府不稀罕。抗旨不遵可是死罪，叫你主子出来。哼，夫人，这是鸿门宴，您去不得啊。西域烤全羊，八宝葫芦鸭，皇家请客，白吃的山珍海味，为什么不去？夫人，您穿这身真好看。我只是胖了点儿，但我是镇国将军夫人，不能丢了将军府的脸。不过就是参加个宴会罢了，顺便会会我那位青梅竹马跟长公主殿下。我只怕吃不饱，别的一概不怕。他敢动我的肉，我就剁了他的爪子。大家快看，那粗鼻村妇还真敢来。换上锦袍也遮不住这一身穷酸气，真是脏了皇家的地。一个乡下土包子，懂什么叫规矩？真难吃。祖然放早了全罚苦。皇家御厨就这水平，喂猪都不配。天哪，他竟然用手抓，太粗俗了。将军夫人，今日赏花，你可有佳作献上？若做不出诗，便是藐视皇家，当斩。糟蹋了，火候太大，肉全柴了。粗鼻无言女，安配云中鹤。你这滚开！好狗不挡道！你挡着我吃肉了，一点眼力劲儿没有的狗！谁家主子没看好，把你放出来了？放肆！敢在皇家宴席上撒野！给我把这村妇的嘴撕烂，拖出去喂狗！想打架？来啊！这就是长公主对待镇国将军夫人的礼遇吗？我看谁敢动我！谁敢擅闯皇家别院？我看谁敢动我夫人！霍晨，你竟然没死，还能来这儿？诈尸了！你不好好休养怎么来了？不用你帮我，我自己就能杀出去的。我怕脏了夫人的手，我来。霍晨，你敢带兵擅闯皇家别野？我霍家保的江山，我夫人连块肉都吃不得。带兵进殿，视同谋反，你这是死罪！我的腰！一条乱吠的狗，你的主子还没更生，杀了你又如何？杀人了！快来人扶驾！粮食，别糟蹋粮食！霍晨，你怎么了？贪官扣了军需，断粮20天了。将军，我不饿，你吃，替兄弟们活下去。
虎子，我不饿，我不饿，你吃，我求求你吃啊！别逼，干粮还给他们！畜生！我要杀光了你们，给我死去的兄弟们报仇！夫人，快躲开，将军六亲不认了！霍晨，看着我，我是苏冉。副将，咱们带将军回家。放肆！你把这里当成什么地方了？想来就来，想走就走！来人，拿下他们！就凭我夫君是这大渊的守护臣，是镇国将军，我看谁敢拦我！夫人别进，将军现在还在发狂，谁进杀谁。他现在六亲不认，连末将都差点被他一掌劈死啊！我看他敢！他这条命是我从阎王爷手里抢回来的，没我的允许，他想死都死不成！滚开！我是他明媒正娶的妻。张嘴，吃饭。滚！我不配吃。你若是饿死了，谁去查清当年的真相？谁去给那些死去的将士报仇？几千人那是好几千条阴魂，全是因为我无能死在了那场风雪里，让我饿死，给兄弟们赔罪。你以为绝食很伟大？你觉得把自己折磨得人不像人鬼不像鬼就能救回兄弟们的命吗？你就算饿成一具干尸，虎子他们也活不过来。他们把最后一口粮塞进你嘴里，是让你活着替他们讨回公道的。你这是在逃避，你是个懦夫。他们把最后一口粮给了我，是我亲眼看着他们一个个冻僵，眼睁睁看着他们饿死在我面前，是我没用，我查不出贪官是谁，我就是个罪人。我苟活于世的每一天，每一口呼吸，都像是在被刀砍斧劈一般。他们让你活，你却要死。好，既然你非要以这种方式赎罪，既然你宁可饿死也没有查清真相的勇气，那我今天就陪你一起走。我是你的妻子，跟你一起去陪他们。苏冉，你疯了！住手！我苏冉的丈夫是大渊战神，是镇国将军，绝不能是个懦夫。把玉簪放下，这不关你的事，不要做傻事。我既然已嫁你为妻，生一同欢，死一同取。你休想！霍晨，你怎么了？你别吓我，快松手！痛，像火烧一样。是长期的饥饿引发了严重的胃部痉挛，你坚持住啊！将军，天哪，快去请军医，将军不行了！闭嘴，军医来不及了，他胃经绞死，气血逆流，现在等军医来就是等死。这天下没有我救不活的人，我来救他。夫人，你干什么？不可乱扎！要是出了差池，谁担当得起？滚出去烧热水，拿干净的烈酒来，我再吻他的心脉。少废话！霍晨，给我撑住！我不许你死，你听见没有？你还得留着命去报仇！这药膳加了护心草，极易吸收，专门为你这破破烂烂的身体护卫吊命。咽下去，哪怕没有意识也得给我咽下去。阎王爷今天休想从我手里抢人，只要你还有一口气，我就能把你拽回来。烧终于退了，霍晨，活下去，你得活着替他们看着盛世太平。绝命谷的风雪已经过去了，现在的将军府很安全，别怕，我会一直在这里陪着你，寸步不离。我这是昏迷了多久？他一直在陪伴我吗？傻瓜，为什么对我这么好？我明明是个只会带来灾难的不祥之人。如果这是一场梦，我宁愿永远不要醒来。郝冰，你怎么了？是不是又梦到绝命谷，梦魇发作了？冷，雪好大，我吸了，他们都冻僵了。别怕，我在。绝命谷的雪早就停了，这里是将军府，这里有我。你等着，我去给你倒茶。你看着这火，红红火火的，寒气根本进不来。喝下去，把胃里的寒气全逼出来。这生姜红枣茶能暖心脉，你必须给我喝的一滴不剩。别人都笑我胖粗鼻，配不上探花郎，说我是乡下来的土包子。可他们不知道，数九寒冬，我在冰水里洗菜做饭，上山采药，全靠这双手撑着。这双手救过人，养活过自己。我不比京城里那些娇滴滴的千金小姐差得分毫。现在我又用它救了你。你不粗鄙，你很美，比这世上任何女子都要美。你这活死人，刚才还冷得发抖，现在倒学会哄人开心了。我说的是真的，他们都瞎了眼，错把珍珠当榆木。我霍晨何其有幸，能娶你为妻。天快亮了，看你脸色红润不少，我也就放心了。我去厨房看看还剩什么食材，给你做顿热乎的早饭。你大病初愈，身体虚空，还要好好调理。你乖乖再睡会儿，不
不许再胡思乱想了，知道吗？呀，你干嘛？身上还有伤呢，别乱动。别走，陪着我，哪里也别去。从今以后，这辈子都别再离开我的视线半步。我要你永远留在我身边。你发烧把脑子烧坏了吧？净说些不着调的胡话。别闹了，我去后厨给你做长寿面。今天可是你的生辰，必须得补补。我的生辰，这么多年，连我自己都快忘了。面来了，一碗里面就1整根，这叫生鸡面，赶紧趁热吃。这高汤是我用大骨头熬的，最能滋补气血，汤都不许剩，必须吃完。好香，辛苦你了。这还是我这10年来第一次有人为我做长寿面。霍晨，绝命谷的兄弟把最后一口粮留给你，是让你回来当逃兵的吗？他们是让你替他们守好这大好河山，让你活着去查清究竟是谁克扣了军需。只有找出真凶，才是对他们最好的祭奠。你难道连这点骨气都没有了吗？你说的对，你说的对，我绝不能死。我若是就这么死了，到了九泉之下也无颜面对虎子他们。我要活下去，我要把当年经手粮草的那群贪官污吏全部揪出来，碎尸万段。软软，谢谢你。如果不是你，我霍晨现在还是一具行尸走肉。是你拉住了我。哎呀，你先松开，你力气太大了，快勒死我了。不松，你身体还没恢复好呢。我要生生世世把你绑在我身边。你快先松开，一会儿副将他们还要端药进来，若是被人看见了，成何体统？看见便看见了，也不知道是谁，之前在门外口口声声说是我霍晨明媒正娶的妻子。可是，1个月不见，这将军府怎么还跟个坟墓一样死气沉沉？本官乃新任户部侍郎，奉长公主之命特来探望霍将军，怎么连个跪迎的人都没有？谁准你这只疯狗进来的？带着你的人马上给我滚出去！哟，你还真把这死人墓当自己的家了，穿得人模狗样的，真把自己当诰命夫人了。要不是我跟长公主搭上线，把你这胖村服送来冲洗，你能有这等造化？你拿青梅竹马换乌纱帽，贪慕虚荣，卖主求荣，你简直连畜生都不如！这一巴掌，打你丧尽天良，狼心狗肺！你以为穿上官服就成了人？在我眼里，你连这门前的一条野狗都比不上！贱人，你竟敢殴打朝廷2品命官，我今天非宰了你不可！疼，快放手，我的骨头要断了。本将的夫人，轮得到你这等卑鄙无耻的蝇营狗揍之辈来教训你？若是敢动他一根手指头，本将现在就废了你这只手。回去告诉你的主子，少来我将军府取费，再敢踏进我霍家大门半步，我打断你的狗腿！霍晨，竟敢殴打钦差，长公主绝对不会放过你的！再多说一个字，本将立刻拔剑割了你的舌头。带着你的人滚！手都打红了，这种粗活交给我来做就好，何必为了那种人脏了自己的手？我没事，不疼，就是看他那副嘴脸实在没忍住。下次再遇到这种畜生，直接叫副将拿棍子打出去。记住，有我在，任何人都休想动你分毫。那你刚才还一脚把他踹飞出去呢，你不怕脏了你那双新做的战靴啊？鞋脏了可以洗，大不了再换一双。但若是夫人伤了这双白嫩的手，为夫可是会心疼的夜不能寐的。你看那墙角，我上个月种的小白菜全都发绿发芽了，后厨屋檐下的腊肉也都熏得流油了。这冷冰冰的将军府，总算是有点人住的烟火气了吧？以前这里只是个死人墓，是因为有了你，这里才真正成了一个家。天哪，这秋千，你什么时候背着我偷偷做的？你上次做梦说想念乡下的秋千，我手笨，就找了块檀木随便搭了一个，你试试看结不结实？你身上还有那么多没好透的旧伤呢，怎么这么傻？软软，等我彻底查清当年大军军需被扣的真相，给九泉之下的兄弟们一个交代，我们就卸甲归田，好好过日子。不，是我们一起查出幕后黑手，夫妻同心，其利断金。好，夫妻同心。将军，夫人，何事如此惊慌？说。户部突然派人送东西来了。户部怎么会突然送这么丰厚的物资？宋良官说这是新上任的户部侍郎念及旧情，自掏腰包特意孝敬您和夫人的。念及旧情，是之前被您打出门的那位，他亲自押着好几十车精米好肉就堵在大门外。不是献殷勤，非奸即盗。他这种狼心狗肺的东西，怎么可能好心给我们送肉？看样子他或者他背后的主子又要耍什么阴招了。夫君，你且装作旧疾复发、极其虚弱的模样，
咱们将会计就计，看他们到底有何手段。好，既然他们赶着送死，为夫就陪他们演这出戏。副将，开门迎客。霍将军，下官如今天为户部侍郎，特意念及与尊夫人的青梅竹马旧情，送来几车上好的精粮和珍贵食材，给将军好好补补身子。哎呀，将军的脸色怎么如此苍白差劲？看来前几日那一脚扯动旧疾了啊，真是让人痛心。拜你所赐，本将这条残命暂时还死不了，不劳侍郎大人费心挂念。哈哈哈，将军说笑了，这些精粮二位好好享用，千万别辜负了下官的一片心意。太好了，夫人。咱们将军府终于能开开先，今晚总算能吃上一顿热乎乎的红烧肉了吧？住手！全都不许碰！这肉的味道不对劲，里面被人动了手脚。什么？探花郎送来的这批肉里竟然被下了毒？夫人您看，这银针扎进去还是雪白的，根本没有变黑，没毒啊！这居然是西域极其罕见的慢性奇毒醉仙草，普通的银针根本验不出来任何毒性。醉仙草之毒，连吃3日后必然心梗暴毙，到时候就是大罗神仙来了也难救。这个丧尽天良的畜生，他这分明是想把咱们全府上下灭口啊！他这是把当年逼迫软软替家的丑事曝光，影响仕途，想让我们永远闭嘴。一个小小的户部侍郎，怎么敢有这么大的狗胆？他既然这么迫不及待的想毒死我们，那咱们就顺水推舟，让他好好看看什么叫自掘坟墓。你让人把这些毒肉全都秘密封存起来，接下来打算怎么做？他探花郎不是做梦都想亲眼看着我们凄惨去死吗？那咱们就把戏做足，过2天天就挂满白帆，那我们就死给他看。这探花郎好狠的心，他一个小小的侍郎，哪来这么阴毒的手段？这醉仙草产自西域，极为罕见，市面上1两毒药10两金，就凭他一个刚上任的户部侍郎，那点微薄的俸禄，就算他不吃不喝10年也买不起这一包毒药。你的意思是，探花郎的背后暗藏着更大的背景作为财力支撑？没错，这笔买毒药的巨款来路不明，必定是奉了他主子的命，顺带夹杂着他的个人私怨。黑甲卫听令，即刻倾巢出动，给我暗中查遍京城所有的地下黑市和隐秘药铺，重点盯着看谁最近进过醉仙草这种奇毒。属下遵命，定不辱使命。将军，查到了，城南的聚宝钱庄后院暗藏黑药铺，属下蹲点时亲眼看到探花郎乔装打扮从后门溜了进去。好一个贼喊捉贼的狗官！将军，属下这就带兵去把那钱庄给抄了，把罪证搜出来。慢着，你现在带人去搜，他们大可一把火烧了账本，抵死不认，咱们就前功尽弃了。哦，看来夫人心中已有万全之策，打算如何施展才能拿到账本？想要那本定罪的铁证账本，就得让他们自己放松警惕，才能有机会拿出来。他不是做梦都盼着你毒发身亡吗？明天我就派人去那家暗藏的黑药铺，砸下重金，极其慌乱地求购护心保命的神药。只要他以为你快死了，狂妄自大之下，就一定会露出致命的破绽。那霍臣仗着自己昔日的军功，如今竟然在将军府里夜夜笙歌。户部拨下去救济灾民的精米好肉，全进了他们夫妻俩的肚子。真是个鞭刀万剐的将士，还在挨饿受冻。他竟然天天躲在府里吃山珍海味。中饱私囊的贪官，大元朝的国贼，严惩霍臣。大人，天大的喜讯啊！将军府那帮下人刚才去咱们药铺，跟疯了一样抢买护心莲，小的亲眼看到他们手都在发抖。听他们私下里哭诉，说是霍臣今天一大早突然狂吐黑血，现在已经躺在床上动弹不得，快要彻底不行了。哈哈，好得很，真是天助我也！本官苦心布局，总算是亲眼等到了这一天。好，现在霍臣一死，加上民怨沸腾，时机已到，本官这就去请抄家圣旨，让这个昔日的威风战神身败名裂，死无全尸。哼，霍臣一死，他手底下的那10万百战大军可就要易主了。将军，夫人，户部侍郎果然中计，他现在正带着几百名全副武装的禁军，朝着我们府上杀过来了。末将这就去召集抚卫迎敌。慌什么？淡静点儿，老娘等的就是他这条自投罗网的恶狗。户部侍郎今天亲自人来抄家，如此一来，城南的聚宝钱庄防备必然空虚，而且他自以为今天大局已定，绝不会在钱庄那种地方严加看管，这便是我们动手的绝佳时机。黑甲卫听令，属下在。探花郎的前脚踏进我们将军府的大门，你们后脚就给本将端了城南那处钱庄，里面的所有赃款和账本，必须原封不动、毫发无损的给本将带回来。霍臣，你贪没10万大军军粮，私藏违禁物资，如今罪行败露，罪无可恕。皇上有旨，命本官即刻查抄将军府，里面的人立刻滚出来受死！给我砸！
把霍尘和那个胖村妇给我拖出来！搜出贪墨的军粮，任何人敢反抗，就地正法！侍郎大人撞门的声音太小，没吃饱吗？本将在此等候多时了。你居然没死！你明明吃了那些肉，这院子里摆着的黑棺材又是怎么回事？这是专门为你和长公主准备的，可还喜欢？放肆！死到临头了，竟然还敢在本官面前嘴硬！本官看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现在有人抓到了你中饱私囊、贪墨大军军饷、私吞大量山珍海味的铁证。本官今天奉旨查抄将军府，所有人听令，给我狠狠的搜！哟，侍郎大人今天好大的官威啊！只可惜我们将军府穷得叮当响，连耗子进来了都得含着眼泪走。你们今天既然想搜，那便随便搜。不过要是搜不出来你说的宝贝，老娘当众扒了你这身狗官服！启奏大人，后院里有一处房，虽然大门紧锁，可里面还透着极其浓郁的肉香味，里面肯定私囤着极其庞大的物资赃物。好，霍尘、苏软，你们这对通敌贪墨的狗男女，看你们还有什么话好说！本官今天倒要亲眼看看你们这个见不得光的贼窝里面，到底私藏了多少从边关扣下来的民脂民膏。大渊律法在此，今天谁也救不了你们！给我开！大门已开，给我搜，把里面私囤的金银财宝和山珍海味全搬出来。搜，你尽管搜。不过要是搜不出来你想要的东西，本将今天就要了你的项上人头。死到临头还敢嘴硬，本官今天非要把你的皮给剥下来！快点，把火把都给我点亮了，不许放过任何一个藏匿赃物的角落，全翻出来！这怎么可能？宝箱呢？大鱼大肉呢？怎么会全是这些黑乎乎的垃圾？大人，1两银子都没有，这全是用最廉价的猪下水和碎肉做的腊肠和干菜。侍郎大人是不是很失望？我们将军府穷得连买好肉的钱都没有，只能把烂菜叶和猪下水风干了充饥。大人先前满京城造谣，说我们天天在府里吃山珍海味，指的难道就是这些东西吗？一派胡言！你们这分明是在秘密转移赃物，全是私造的不明物资！给我点火，把这些垃圾统统全烧了！兄弟们不敢擅动。废物！本官手持圣旨，我说烧就烧，抗旨者死！你们不敢动手，本官亲自来烧！霍尘，你敢武力抗拒查抄，你这是谋反！这是救命的粮食，你敢烧，我就用你的骨头点天灯！别杀他，脏了我们将军府的刀。大家都觉得这是烂肉破菜是吗？副将，上开水！你这粗鄙胖妇又想耍什么花样？来人，快把他们通通拿下！天哪，干肉变成鲜肉汤了，菜叶一眨眼变翠绿了。啊，好香啊！这怎么可能？这到底是怎么做到的？绝命谷的惨案，有贪官贪污粮草的原因，也有运输艰难、不易保存的原因。而这些你们看不上的烂肉，正是我为边关将士研发的便携军粮。夫人大义，我等惭愧，受末将一拜。夫人大义，只要带上它，一口热水就能吃上肉。我苏软发誓，绝不会再让大渊朝的一个士兵饿死在风雪里。造反吗？圣旨在上，霍尘私造军备便是谋反。禁军听令，不拿下他，你们统统满门抄斩。末将遵旨，得罪了霍将军。皇上记下圣旨，便是动了杀心。你假意被抓，稳住局面，我待铁证面圣。好，我等你。我霍家满门忠烈，不会抗旨不遵，但你们谁敢伤他，我绝饶不了你们！皇宫禁地，来者何人？镇国将军之妻，一品诰命苏软，我要敲登文鼓。夫人，敲登文鼓，无论告谁，都要先滚30米钉板，您这是要命啊！为了边关10万将士的命，为了我夫君的清白，莫说30米钉板，今日就是刀山火海，我也敢趟，哪怕粉身碎骨，给我开！一击告贪官污吏，克扣军需；二击
告朝廷命官，草菅人命。三击，为大渊朝10万钟鼓鸣冤。登文鼓百年未响，何人在宫门击鼓？启奏陛下，是镇国将军夫人苏阮。他疯了吗？去敲那个催命鼓，不要命了！传旨，速去宫门查看。皇上有旨。苏阮乃一品诰命，更是大渊战神之妻，特免去30米滚钉板之刑，即可宣入金銮殿觐见。陛下，此屠夫在府内私吞物资，甚至武力抗法，罪不容诛，必须立刻斩首。死到临头，还敢在金銮殿上狂吠？这金銮殿上岂是你这淫狗狗之辈说了算的？陛下明鉴，微臣查抄将军府，亲眼所见，他们私造大量军备，这分明是中饱私囊，意图谋反啊！皇兄，此事关乎江山社稷，绝不可姑息进监，必须严惩不贷。陛下，这绝非私造军备，这是臣父耗尽心血，专门为我朝边关将士研发的便携军粮。此物遇水即食，保质长久。有了这军粮，大渊朝的军队将所向披靡，再无断粮之忧。好汤，此乃安邦定国的国之利器呀！苏阮，你立了颇天大功。微臣愚钝，微臣真的不知那是军粮啊！这就是你说的私造不明物资，简直有眼无珠的蠢货！陛下，臣父敲响登文鼓，绝不是为了领赏，而是要在这金銮殿上状告新任户部侍郎。他借着送粮之名，在特供食材中加入西域奇毒，意图毒杀当朝战神，其心可诛。你血口喷人！我为何要毒杀霍将军？因为你做贼心虚，你为了攀附权贵，逼迫青梅竹马替嫁将军府，而且真正贪污军需的人是你。你怕丑事败露，影响乌纱帽，所以才下毒杀人灭口。你以为下毒就完了？这是霍将军查获的你私吞军需的铁证，这账本印记与当年绝命谷断粮惨案的钱庄一模一样。借粮毒杀战神，贪墨军饷，掩盖旧案，你认是不认？逼粮替嫁，贪墨军需，借送粮之名毒杀战神，这一桩桩一件件铁证如山，你认还是不认？陛下饶命，微臣认罪，微臣只是一时糊涂，被权欲蒙了心啊！陛下，这狗官刚上任就敢贪污军饷，毒杀战神，可见户部贪腐之风由来已久。臣父恳请陛下借此彻查当年绝命谷缺粮惨案，还我千万冻饿而死的钟鼓一个公道。丧心病狂的畜生，竟敢欺瞒皇兄，谋害国之栋梁！皇兄，此等贼子必须严惩。皇妹说得对，来人，把这欺上瞒下的狗贼给朕拉下去，将这狗贼打入死牢，秋后问斩。传旨，三法司即刻重审绝命谷旧案，无论牵扯到谁，绝不姑息。公主，你不能气我呀，公主，微臣都是听您的。苏阮，你研发这等军粮，解了边关后勤大患，立下不世之功，朕今日要重重赏你。报！边关800里加急军情，10万火急。陛下，敌国在上游切断水源投毒，边关爆发惨烈瘟疫，10万大军上吐下泻，全军瘫痪，毫无战力。敌军大军压境，边关马上就要破了。什么？边关大军居然断水断粮，爆发瘟疫？太医院即刻派人去边关诊治，快去！陛下，微臣能力有限，臣只怕是解救不了10万将士啊，反而延误战机，这可如何是好？边关马上就要守不住了。陈霍臣，请命出征，大渊江山绝不容敌寇染指。霍爱卿，你之前病重，这身体能撑得住行军吗？国难当头，臣万死不辞。只要臣还有一口气，定斩敌将首级。太医院怕死，我不怕。我的医术能把战神从鬼门关拉回来，也能救边关10万将士。臣父愿随夫出征，做大军的火头军军医，绝不退缩。去把准备好的草药全都带上，把库房里的风干军粮全部装车，动作快！夫人，您真乃神人，在此危难之际，你也甘愿挺身而出。战场刀剑无眼，瘟疫横行，你真的不怕？有你在，我怕什么？你我夫妻同心，这世上就没有咱们闯不过去的刀山火海。好，
不愧是我霍尘的妻子。今日你我夫妻便并肩去会会那帮敌国杂碎。夫君，这一次有便携军粮，有我，你的将士我来救，你的后备我来守，大渊的边关绝不能破。全军听令，即刻急行军出发。将军，你终于来了！军医说这是烈性瘟疫，兄弟们快死绝了。兄弟们受苦了，本将携夫人前来治病，稳军心。夫人使不得，会传染的。传个屁！这是中毒。敌军在界河上游投了断肠草和水蛭毒，根本不是瘟疫。敌军好毒的计谋！全军火头军听令，架锅，烧开水，绿豆解百毒，加上甘草和这几味香料，给我往死里熬。全军戒严，违令者斩。喝下去，这是解毒汤，喝进去就好了。夫人，您真神了，我肚子不痛了，这汤真能救命，谢谢夫人。夫人神医，救我边关10万大军，谢夫人救命之恩。软软，你做到了。活了，兄弟们全活过来了。夫人，您真是神仙下凡啊！谢将军夫人救命之恩，我们以后都跟着夫人赴汤蹈火。总算从阎王爷手里把你们所有人都抢回来了，毒解了，大家都活过来了，你怎么还愁眉苦脸的？难道你还在担心什么？界河水流团集，敌军要在上游投毒，毒倒我们10万人，这得要多少毒药？除非有人把我们取水的时辰地点泄露给了敌军。传我军令，全军即刻进入最高戒严，封锁营门，任何人不得进出，连一只苍蝇也不准放出去。违令者就地正法。末将遵命，这就去安排所有营门，绝不让内鬼有机会跑出去给敌军报信。将军夫人，内鬼不除，我们防不胜防啊！接下来我们要怎么办？既然内鬼和敌军都想看我们毒发身亡，那不如我们就死给他们看，引他们进来。没错，空城计，让他们自己跳进来，我们瓮中捉鳖。我的兄弟呀，你怎么就这么去了呀？你还没来得及回家看老娘啊！将军夫人也没用了，全军毒发，大渊要亡了，我们都活不成了。鲍将军，大渊营地白帆漫天，哭红声震天，霍尘的兵快死绝了，一个活的都没有了。天助我也！今夜我们就踏平大渊边关，抢光他们的粮草，活戳霍尘和那个胖女人。大元军队果然都毒发了，不堪一击！兄弟们，冲进中军大堂！获大渊战神及其夫人首级者，赏金1万两，封万户侯。将军，不对，这尸体没血，全是套着军服的稻草人，我们上当了。不好，是空城计！快，后军变前军，所有人快撤退，别被他们包饺子了！投毒暗算，卑鄙无耻的鼠辈，怎么现在成了丧家之犬？传我命令，关门，放箭，一个都别想跑！多亏了夫人的神仙汤，我们现在生龙活虎，老子现在能打10个！兄弟们，杀尽这帮投毒的杂碎！杀！把这帮不当人子的家伙都宰了，给兄弟们报仇！一个！挡住他们！快给我挡住！别让他们过来！呀！快跑！别让他们过来！呀！快跑！快回我们的营地！哼！犯我大渊疆土者，害我将士者，虽远必诛。你以为你跑得了吗？一将一擒，我们赢了！大渊万岁！将军万岁！夫人万岁！大渊万岁！将军万岁！夫人万岁！此战大捷，全赖夫人识破毒计，研制神药和军粮，救了我们。夫人乃我大渊10万将士的再生父母。没错，
没有夫人，就没有今日的霍尘，更没有今日的大捷。陈霍尘带10万将士，谢夫人大义，救了我们所有人。叶将军夫人救命之恩，夫人千岁，大渊边境寸土不让，犯我大渊者，虽远必诛。快起来！此战之功，与众将士奋勇杀敌密不可分，非我夫妻2人之功。陛下，边关大捷，敌将被生擒，霍将军与将军夫人即将班师回朝。好，霍尘不愧是我大渊镇国将军，苏冉真乃奇女子。传旨，大开城门，朕要亲自迎战神与1品诰命凯旋。大捷！探花郎被秋后问斩，我折了左膀右臂，他们却风光凯旋，凭什么？公主息怒，您别气坏了身子，不值得。我拿什么息怒？我怎么息怒？霍尘、苏冉，你们不仅没死，还立下奇功。只要你们敢回京，本宫定叫你们死无葬身之地。皇兄，那霍尘经此一战，威望竟已超越皇兄。10万大军齐呼将军夫人万岁，简直无法无天。此2人如今势不可挡，恐有功高震主之威，皇兄不可不防啊！闭嘴！你当朕这几个月是瞎子吗？当日朝堂之上，朕看到那账本上的钱庄印记，便觉得眼熟。霍尘在边关拼死退敌的这几个月，朕让龙鳞卫顺藤摸瓜去查，结果这黑手全指着你这个好公主。朕念及皇室脸面，之前隐忍不发是给你留体面，你如今为了私怨，竟还敢来诬陷朝廷大功臣。来人，剥夺长公主封号，贬为庶人，即刻圈进宗人府，终生不得出。皇兄，我那是为了皇家江山呀！皇兄，你不能这样。功高震主，势不可挡。皇妹虽罪大恶极，但她这句话却没说错。朕不能不防。虽然龙鳞卫不曾上报霍尘有谋逆之心，但边军及百姓居然山呼万岁，黄袍加身之事不得不防。朕要好好试探一下，这位大渊的战神究竟还顺不顺从朕的旨意。霍尘，希望你不要有不臣之心，不然朕也只能对你动手了。战神威武，将军夫人千岁，我们终于等到你们回来了。多亏了夫人，我儿子在边关才能活下来啊！太感谢您了。你看，这就是我们要守护的烟火人间，真好。霍爱卿、苏冉，此战大捷全靠你夫妻2人有勇有谋，尽心而为。你们立下不世之功，朕要重重赏你们。是想加官进爵，还是想要更多的兵权？启奏陛下，臣什么都不要，只求交还兵符。天下已定，边关无虞，臣只想卸甲归田，与夫人携手相伴。我的天，交出10万兵权，这可是无上权力啊！他怎么舍得？霍爱卿，你这是何苦？朕怎能让你受这样的委屈？臣不委屈，臣前半生在死人堆里爬，后半生只愿守着夫人，为她洗手做羹汤。好一个铁汉柔情！朕封你为逍遥侯，赐金1万两。10万兵权说交就交，真不心疼啊，我的逍遥侯爷。10万兵权，哪有我夫人的软玉温香值钱？那点权力算什么？油嘴滑舌，说好了，以后家里的钱全归我管。从今天起，我们将军府正式改行了，以后我们就是开酒楼的了。没错，归园田区大酒楼正式开业，欢迎大家光临。小哥，求您通融，给我加个腮吧。您家夫人手艺真没那么说，我馋夫人做的烤鸭馋得整宿睡不着。抱歉，夫人，我们老板娘定下规矩，不管达官显贵，一律排队，谁都不能例外。将军夫人，你这酒楼里怎么全是残疾人？我都没看错吧？这位夫人，请您放尊重点，他们是为大渊流过血的伤残老兵，是战死将士的遗孀，都是我的家人。朝廷的抚恤金有限，我苏冉便教他们厨艺，给他们营生。我的酒楼不仅卖食色生香，更卖英雄的骨气。以后谁要看不起我店里的人，别怪我翻脸无情。今天客人太多了，我手都酸了，累死我了。侯府又不缺钱，你非要自己受累。明天我就挂牌子，每天只卖50桌。
怎么行？有钱不赚王八蛋，不挣钱怎么养你？我才不干！霍晨、苏软，笑吧，尽情的笑吧。你们现在笑得有多开心，等下就哭得有多惨。今天就是你们的死期。苏软，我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全是拜你所赐。今天我要让你这破酒楼变成真正的乱葬岗，让你们所有人都给我陪葬。西域特产的顶级毒药，只要倒进去，满楼的达官显贵都得死。苏软，到时候一起来陪我吧。苏软，我要你诛九族，去死！什么人敢在归元田居的水井投毒？怎么回事？回夫人，抓到一个疯婆子，想在水源下毒。放开我！都是你们害得我变成现在这样的！我要报仇！吃过边关界河被投毒的亏，你以为我会不长记性？这酒楼的水井，12个时辰都有最顶尖的暗卫守着。夫人心细如画，防患于未然。若非您安全意识超前，下令死守水源，今日后果不堪设想。这不是被皇上圈禁的废公主吗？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苏然，你个贱人！我是金枝玉叶，被你害成这样，凭什么你这村妇能走到如今这个地位？为什么？我就算设局了，你们能拿我怎么样？我是皇族，你们敢动我，皇兄绝不会放过你们。皇族，在我眼里，你连这泥坑里的泥沙都不如。你敢动手杀我？别杀他，脏了你的剑。他这种人现在已经一无所有，什么都不怕了，反而会影响我们现在的生活。把人和毒药一起送进宫，启禀圣上，让皇上排决吧。圈禁期间竟敢逃出宗人府，还妄图毒杀满楼权贵、朝廷功臣和无辜百姓。之前将你圈进宗人府，已经是给足了你皇家脸面。现在你简直丧心病狂，朕的脸都被你丢尽了。皇兄，我是你亲妹妹呀，我只是一时糊涂。你不再是了，传旨将其踢出皇室御蝶，贬为庶人，打入宗人府最底层死牢，用铁链锁死，每天只给1碗馊水，让他在暗无天日中苟活到死。夫人，宫里传消息了，那毒妇被锁进死牢，彻底翻不了身了。这就是恶有恶报，赶紧上菜。今儿老板娘我心情好，今天前场送一份拔丝地瓜。怎么回事？头好晕。软软，软软，醒醒，你怎么了？夫人刚才还好好的，难道是长公主还留了什么空气里的暗毒？太医，快去请太医！不行，来不及，我要亲自去。让开！都给我让开！天哪，那是逍遥侯出什么大事了？太医，救他！求求你救救我夫人！她肯定是中了长公主的暗算，用最好的药，绝不能让她有事。侯爷息怒，待老臣细细查探。若是他少了1根头发，我拆了这太医院。到底是什么气毒？是不是没救了？你说话呀！我夫人命悬一线，你个老庸医居然还笑得出来！侯爷，老臣不敢笑。老臣这是要给侯爷道喜。你道什么喜？我夫人到底怎么了？侯爷莫急，夫人没有中毒，夫人这是华脉如珠，大吉之兆啊！恭喜侯爷，夫人这是有喜了，已经快2个月了。
有喜？你是说霍尘要当爹了？千真万确，夫人只是连日劳累，加上有孕在身，这才晕倒。将军日后可万万不能再如此鲁莽了。我怀孕了。软软，你听到了吗？我们有孩子了，我听到他踢我了。傻子，才2个月，哪里会踢人？软软，回去我就下令，酒楼即刻停业，厨房封死。从今天起，夫人绝不能再碰一滴油烟。你敢？我的酒楼日进斗金，凭什么停业？好，好，好，不停业。但你只能当老板娘收钱，绝对不能再下厨了。太好了，夫人有喜了，侯府要有小主子了。老天有眼，老天有眼呐！将军先得贤妻，又得小主啊！老将军，兄弟们，将军有后了，我们霍家军有传承了，你们在天之灵也会感到欣慰吧？软软，张嘴，这葡萄刚冰过，解暑得很。好吃。你都喂我吃了1上午了，不累吗？不累，只要你舒服就好。霍尘，我都躺了5个月了，太医说多走动好生养，你再不让我下地，我就要胖成猪了。胖点好，你现在是侯府重点的保护对象，掉1根头发我都要拿副将试问。我闲不住，这是这几个月我重新整理改良的便携军粮和消炎金创药的完整工艺图谱。你想把它交给兵部？对，我要无偿捐献给朝廷，我要让大元朝所有的将士都能吃饱穿暖，有药可医。我希望我们的孩子将来出生在一个没有饥寒交迫的盛世。得其如此，夫复何求？无偿捐献，不要1分银两。好一个苏软，好一个逍遥侯夫人，这份胸襟气度让满朝文武汗颜。将军夫人大义，此举乃我大渊军方之福，万民之福啊！皇上有旨，逍遥侯夫人苏软心怀大义，力在前秋，特御赐金匾，封泰安夫人。恭喜侯爷，母平安，是个健壮的大胖小子。软软，他没事吧？侯爷莫急，您快去看看泰安夫人吧。软软，辛苦你了，这辈子我们就生这一个，再也不让你受这遭罪了。侯爷您看，小世子长得多俊，跟您一模一样。傻瓜，快去看看我们的孩子。户部尚书送东海夜明珠1对，兵部尚书送汗血宝马1匹，贺小世子满月。侯爷虽然不在掌兵，但是这威望丝毫不减啊！夫人真是好命啊！瞎说什么胡话！有泰安夫人才是侯爷之幸。将军，夫人，我们穷，这是边关将士和京城百姓挨家挨户讨来的1块布头缝成的百家衣。愿小圣子承载万民之福，长命百岁。皇上口谕，逍遥侯府世子满月大吉，特赐名霍成平，寓意承系太平盛世。我霍尘的儿子将来必定像他母亲一样，心怀大义，护我大渊。你干嘛？前面还有好多的客人呢，你不去陪他们来我这儿干嘛？让他们自己喝去。春宵苦短，我只想陪我夫人。好安静啊，不用算计，不用担惊受怕，真像做梦一样。只要有你在，以后的每一天都是好日子。尝尝，我自己亲手在厨房烤的，小心烫。堂堂战神竟然学会烤红薯了，真甜。软软，回想当年阴差阳错，你后悔上了花轿，嫁给我这个粗人吗？请给我机会。
这红薯真好吃，这也是我这辈子吃过最划算的一顿饭。有人说我错嫁了杀神，注定一生凄苦。但他们不知道，是他的一口热饭，把我从地狱拉回了人间。心向阳光，错嫁亦有喜。人间烟火，处处处皆生香。